講到這個新冠疫情當咧壓懸，疾管署預估8月中會來到高雄。另外呢，有風聲講民眾去餵到水龍無抗病毒的藥啊，通好食。疾管署也講呢，餵到新冠病毒的患者呢，大先使用貝拉維含水特性胃頂藥物。慢性病患者若準無法度來使用這貝拉維食呢，會當用替代藥物輸冠效。就是這個對日本專案進口的新冠抗病毒口服藥物輸冠效，會使使用無呼吸衰竭的大人，也有12歲以上的新冠感染病人，會使降低慢性病患者感染新冠病毒併發重症，也有死亡的風險。也就是莫納皮拉韋的替代藥物。你開始有症狀3天之內來吃，效果最好。它最主要的作用是抑制在病毒的蛋白酶，它就是減少它的複製，減少病毒量，減少病毒量就可以減少可能產生的比較嚴重的症狀或者是重症的發生。國內新冠的疫情繼續在壓，疾管署預估8月中旬會達到高峰，一禮拜就診的人數恐驚就會破5萬人次。不過，傳出慢性病患者染病了後，診所走透透攏無抗病毒的藥物通好食。疾管署進前已經發出醫界通函，講新冠感染的個案應該優先使用貝拉維也有瑞德西韋等等的藥物。針對無使用貝拉維的病人，會使依照藥物的適應症，評估使用輸冠效等等替代藥物。因為原本慢性病患者使用的莫納皮拉韋已經在今年7月全部到期，嘛已經消費啊，未來袂閣買啊。這個不只是可以替代莫納皮拉韋，它的有效性、它的方便性，在機構裡面如果有群聚的話，輸冠效還可以當作預防性的藥物。疾管署強調，最近新冠的疫情進入流行期，若拄當假日民眾急要愛藥啊，全國6都13大的假日輕急症中心 UCC 攏有傳新冠抗病毒的藥物。目前全國公費口服抗病毒藥物的部分，貝拉維有16.2萬人分，輸冠效有1.7萬人分，用注射的瑞德西韋是有15萬人，會使因應這波疫情。記者綜合報道。